兼职送外卖攒钱买奥迪。今天我们干小鸟这个活动，午高峰的一个，从10点钟到2点钟跑32单，奖励163。现在已经10点半了。我们出来的有点迟，不过呢，我们拿不到高档，拿个低档也行。今天天气特别的热，悠着点干吧，防止中暑了。第一趟我们7单哦，现在已经全部全货。看一下路线和时间，目前有22分钟、18分钟、19分钟、16分钟。时间非常紧急，我们点根烟助助兴。喂，你好，外卖给你放在围栏里面拍照了啊！客人备注不要打电话。好的。外卖到你门口了。哦，我来拿，稍等。哦，好，拜拜。哎，我给你放进去吧。啊，这家是吧？好，放门口了啊。到了吗？来电。哎，你好，外卖放在你门口鞋架上面了。哦，好。好，不用谢，拜拜。哎，你好，623外卖。到了吗？来电。不用谢。兄弟们，目前接了11单啊。这趟比较给力，全是进单。看一下路线和时间，我的妈，这时间太紧张了。11单，哎呀，咱还有7个没取，先把这进了给送。刚才有2个订单可能会缺个取货，请及时补邮。到了吗？来电。哎，你好，外卖放你门口了啊。17，还有21，饿了21。饿了2号不是显示出餐怎么没有啊？饿了2号显示出餐。在里面单也可以送出来了。你帮我拿一下行吗？我身上接10几单的，比较着急啊。饿了2号好了吗？啊，帮我看一下啊，因为我这是10几单的，着急。你显示出餐了。好了，赶紧给我。哎，那2号怎么说？啊？这个毛楼川菜咱不取啊，他家出餐最慢，咱先不取，把它晾在这儿，咱把其他的送完了，回头再取它。先把其他的先送一下。买新单啦。你好，外卖放外卖箱了啊。外卖箱。对，楼下的外卖箱。楼下是真箱子的。对，楼下有外卖箱，你问一下前台就知道了，好吧？好，不用谢，拜拜。这边还有1单，差2分钟超时，还有3单没取。进单确实时间很紧急。喂，你好，外卖马上到你门口了，马上超时可以先点一下吗？我等下给你放门口拍照可以吧？好的。好，谢谢，拜拜。外卖给你放在外卖柜后面的台子上了。哦，谢谢，给我拍张照。好，给你拍照了啊，拜拜。3趟又开始了，商场取餐是真累啊。这一趟我们6单啊，时间非常的宽松，烟已经点上了，我们放松一下，现在开始跑。午高峰最后一趟7单，送完这7单咱就下班了。反正时间还行吧，够用的。午高峰结束了啊，咱们一共是跑了35单，203.7块，然后活动奖励是拿了一个124， 27单124的。为什么没有拿到163呢？是因为今天超时了6单，但是都是超时1-2分钟的，不扣钱，但是它不计入活动奖励的范围内，否则的话今天就可以拿到160的奖励，可以算上是360块钱。那这样算下来的话，我们只有320块钱，高峰还可以吧。